今天是求婚之日哦，跟我一起去看看吧。Hello， 小森，苏总 say hi。Hello，Hello， 小总 say hi。Hi， 乔总的女朋友。Hi， 乔总弟弟。Hello。在这边洗手间加个餐，看看我们的这些朋友，他们俩何德何能有我们这样的朋友。男朋友马上就开车来了，我们准备给他们一个惊喜的求婚 surprise。 你来了在这里了。 Hello， 放这吧，这样子就能看到，不能那啥，电视不能看，看他变了，看他变了，笑了。来看一下，这个是什么时候剪出来的？那可是小世界。好甜啊，不行了。小世界剪的。熬红了眼圈。真假的？我在飞机上。真假的？我那天剪到夜里一点，实在撑不住了，就先睡了。剪的时候你不会觉得肉麻吗？我先讲一下我那些想法。讲一下。其实，在遇到你之前，我真的没有很认真的想过结婚这件事情。但在遇到你之后，我真的就没有想过再和任何人结婚，就是你。希望在未来的日子里，你不开心的时候，能第一个分享的是我。你。有快乐的时候，能第一个分享的是我；你不舒服的时候，能依靠的是我。所以，张玉，愿意让我为你撑一辈子伞。跪下。在这边有点碍眼。谢谢奶奶。好吃吗？没有那么腻。谢谢。李哥李嫂，订婚快乐。Thank you.
给你嫁给我。你娶到我可真是太幸运了。现在还 PV 呢。哦PV 一辈子了。真想把你的硬黄补掉了。你现在人。敲开这个玻璃挺贵的。我先把你脑壳敲来。我操！这是他妈的甜美啊，这爱情。很棒，来我的肩膀给你靠，以后我养你哈。大家都听到了。